好，我们现在来介绍抓取器 V2。哦，那它的原理呢，就是它不管左转、正转、逆转，它的三爪都会往内缩。哦，所以它抓探测器的时候可以越抓越紧，不管是拆或装的时候都可以紧固抓住探测器。那它只要装上伸缩杆呢，它就不需要爬梯，我们就可以来拆装探测器。好像我们现在直接拆，然后装，然后现在呢，就算我双手腾空，它也是可以整只抓取器粘在探测器上面，因为我们这次呢有做一个粘片的设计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说明一下这个粘片。好像这个粘片呢，中间这个是粘片，好，这个是为了要挑高比较容易晃，或者是倾斜抓取的时候，它不会探测器不会脱落。好像我现在这样子，就算倒过来，探测器也不会脱落。好，那这个粘片呢有几个使用技巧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要使抓取器与探测器脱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倾斜施力，不要垂直往下扯，那它这样子比较好顺利脱离，比较不会伤到探测器或天花板。那再来呢，是像我这种比较矮的高度，或是我们如果用的比较熟练的时候，我们粘片粘性不需要那么高，好，那我们中间就可以用卫生纸拍上棉絮，把它拍得像旁边这样子，这样子就不会有什么粘性，但它仍然可以保持有使抓取器伸张收缩的摩擦力。好，那如果我们需要粘性回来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只需要用卫生纸沾水或酒精把要接触的区域把它湿擦干净，好，让它粘性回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再来呢是齿龟跟圆棒的部分。好，齿龟跟这个圆棒，好像我们现在要抓的这个探测器呢是红利。好，那红利的针烟，那我们就可以来看到红利针烟的代号是 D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从 Start 对到 D 的高度。好，那这样子的高度就可以比较顺利的去抓到探测器，也不太会去抓到底座。好，那我们记得3支圆棒都要调到 D 的位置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在拆装的时候就可以比较顺利。好，再来呢是这个红腿的部分。这个齿龟呢，我们如果使用完，我们就这样子把它压回去，让它自己卷回去就好了。好，那再来这个是红腿的部分。红腿呢有2个技巧，一个是拆跟一个是装的技巧。那我们现在先来讲装的技巧。好，我们红腿可以把它红腿的位置可以对准这个榫角的位置。好，这样子装回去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瞄准榫角的位置。好，在装的时候就会比较节省时间。好像我现在要装，我直接用红腿去瞄准榫角的位置，装回去就比较快。好，那在拆的技巧呢，就是我们红腿可以帮助我们去识别它跟 LED 灯的位置。好像我们在拆的时候，红腿要在 LED 灯的左边，我们如果在右边的话，我们拆往左边转，就一直去撞到底座。好，所以我们红腿放在 LED 灯的左边，这样子在拆的时候就比较快，就不会去撞到底座。那再来呢是转盘的功能，转盘的设计。好像我们这个转盘，我们如果是转紧的情况下，好，中间这个关节它就不会扭动，我们就是适合垂直去拆装探测器。好，如果我们紧迫的时候，我们是用倾斜的去抓取，好，这样子就没那么好抓取。好，所以正常状况下，伸缩杆要跟探测器保持垂直，这样子会比较好抓。但是如果我们需要倾斜抓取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这个转盘转松，这个关节就可以扭动，好，它就可以倾斜抓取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示范一次倾斜抓取。好，一样，我们的红腿去对准探测器 LED 灯的左边，我们拆的时候才会去撞到，这样子，然后拆。好，然后像倾斜抓取，一抓探测器就会像这样往下掉，所以粘片要把它调到比较粘的状态。好，那我们一样再把它装回去。装好 ，OK。